哎，你干嘛去啊？上班啊。你不休假了吗？要不叫上小云去三亚度个假？别管我了，你快上班去吧。有事给我打电话。路上小心啊。哎。天都亮了，我给你打电话也不接啊！不是你说了吗？我一姐们刚从国外回来，一块儿喝点小酒聚一聚。不能这么熬啊！这年轻轻，你看你这脸都什么色儿了？你这么唠叨，问老太太干啥？那室友叫我给你做早饭啊。大姐，是我，那个，我有点事儿，想跟您聊聊。坐坐坐。怎么了？小飞象怎么了？又出什么事儿了？没事儿，他不要过得太好吧？怎么了？你们又吵架了？他还不理你？我不知道他理不理我，我见不着他，每天晚上2点回来算早的。今天一早才回来，在外边玩了一宿。他都跟谁在一起啊？我也不认识，都是小孩，我跟他们聊不到一块去。北京，你得管管他，你就是太由着他了，这样早晚得出事儿啊。哎呦，大姐啊，我要真能管得了他，我还给您打电话吗？真是，现在这家里也就您说话还管用，我看咱爸说话都不行。我说话也不管用，我试试看吧。哎呦，大姐，拜托您了。啊，你一定得帮帮我，好吗？谢你了。你看看你那点出息呀！来来来，喝点茶。大姐夫呢？上班去。哎，北京啊，你怎么没上班啊？我放假了。我这是第一次给人泡茶啊，泡的不好你多原谅。哎呀，大姐啊，其实我觉得你俩现在休战比休假重要。你什么意思？我们俩一直打仗呢。其实呢，我是您妹夫，好多话吧，我不应该说。可是呢，我看着你们俩吧，我真着急呀。说说，别憋在心里啊。我呢，有过一次失败的婚姻。那我们俩是真过不下去了，那见面就是仇人，一句话都不能说。没办法，分吧。啊。可是你们俩呢？这不挺好的吗？俩人又相爱，又为对方着想，你这是为什么呀？我也有一个孩子，离婚以后被他妈带到地球那边去了。您的孩子呢？他到另一个世界去了。我们都失去自己的孩子，所以我特别理解你。可是生活还得继续呀，哪怕是为了壮壮，你们也应该把日子过好。为了孩子，你跟你前妻能重新开始吗？哎呀，这不是那个大姐，这他我们俩情况不一样。嗨，我先上班去了，这我先走了啊。您再琢磨琢磨。爱的痛了，痛的哭了，哭的累了，矛盾心里总是强求。劝自己要放手，闭上眼让你走，烧掉日记重新来过。爱的痛，不是怎么了？哪儿不对劲儿啊？这个，要不咱休息一会儿，我整理一下台子，我看我这台子是不是出了什么问题。哟，怎么了？
昨晚没睡好，耳鸣了。我劝你趁早上医院看看吧，别到时候出了什么问题，这么高音贝成天扣个耳机。没那么娇气。这边行吗？再来一次吧，爱的痛了，痛呢，宝贝儿，爱的痛了，痛的哭了，哭的累了吗？哎，夏夏，哎，姐，你怎么在这儿？啊，我正好路过这儿，我想约你吃个饭。你没给我打个电话，我是不是又没听见啊？哎，没有，我没打，我怕影响你工作。你就在这干等啊？我知道你在这儿，我就放心了呀。嘿，真行，你找我干嘛呀？哎，向向啊，你们这唱片公司还挺棒的哈。嗯，你知道我刚才看你在里面，太有魅力了，你就像个艺术家一样。我去医院我看你的时候，更美，白衣天使。姐，我跟你说，我都想当一病人。真的太美了。走，跟我去喝咖啡去。我不喝，我困了。困了才要喝咖啡。走走走，走吧，姐。啊，要不咱回家吧，困死了。你现在回家睡觉，你晚上又精神了，又出来鬼混了。姐，我要不趁着现在玩，我以后年纪大了我就没处玩了。等到以后我坐在沙发上，我看着电视我都能睡着的时候，我就没那个身体，没那个精力，也没那个精神了。什么年纪干什么年纪的事儿。我要是现在不玩，我以后会后悔的。晚上11点前睡觉呢，叫美容觉。你现在天天几点睡觉？你几点回来？有2点回来的时候吗？是不是上北京给你告状来着？我发现他现在真长胆了，看我回家怎么收拾他。坐下，先收拾收拾你自己。我知道你爱玩，打小就爱玩，爱玩行啊，你也有个界限呀。你知道你现在已经结了婚了吗？我没有，我现在在外边，我就是一个单身待嫁的大姑娘。你跟段美金当初要离婚，我就反对，我最后还是跟你们妥协了。你既然跟人家结了婚了，你就要遵守契约。婚姻是什么？就是契约。那合约也可以撕毁，结了婚也可以离婚，契约都不是一成不变的。你要离婚，行，我不反对，离吧。你不爱上北京了，那就离。如果你不想离，你还想跟他过，你想借着这种办法来折磨他，让他给你痛苦，你是干嘛呀？你想要过家家呀？爱是什么？爱是妥协，不是威胁。不是，你别忘了，是他先打我的。他为什么打你啊？你是不是跟他说你要动卵？你是不是跟他说跟他没关系，是你自个儿的事儿？啊？那就是他有自己的孩子，我就不能给自己留条后路了。人家是个男人，人家要面子，你跟他说你跟他没关系，这都是你自己的事儿，那不就意味着说你的未来都跟他没关系了吗？他要说这话你怎么想啊？姐，我现在就是不想回家看见他，我就是不想面对他。你就是给宠坏了。下去办这事儿，年轻人嘛，可以理解。可以理解，这太可怕了吧？哎，这沙发怎么样？哎，我喜欢。哎，向向啊，到家了吗？到家了，告诉我一下啊。晚上就不要出门喽，不要跟你帮我狐朋狗友的待在一块儿啊。人家现在不是幼儿园的孩子了，至于这么看着吗？你说乐乐今天是不是也休息？要不咱们约他们一起吃个晚饭。你能好好赚我们的家具吗？我们来是干什么的呀？不是看家具的吗？别人的事你少管，干嘛呢？你这是？谁让我是他们的大姐呢？你说他们两个人，一个因为打一巴掌整天不回家，一个因为生孩子给丢了工作了也整天不回家。你说我爸都那么大年纪了，他俩万一出个什么事儿，我爸受得了吗？能出什么事儿啊？该管的也管了，该做的也做了，人家知道问题的严重性了。你再这么管下去，一定会起反作用。哪里有压迫，哪里就有反抗，这是不是你想说的呀？你真是脑子转得快，清楚啊。要不我去看看我爸，我都好长时间没去看他老人家了。也行啊，
要不一个人也够闷的。嗯。哎，还在那儿。闲极无聊，闲则生事儿。这个时候就不能藏着掖着了，必须本着救兵救人的态度，拯救大姐即将变态的灵魂。早中晚三个电话，20多条微信，半分钟不回电话就夺命周华联合高了。天天守在我单位门口，比那清洁阿姨到的都早。我就去那个便利店买个关东煮，也一路小跑跟着我，雷打不动，风雨无阻，牺牲了自我，也牺牲了你们。你们，大姐夫，该出手时就出手吧。你要再不出手，我们这对姐妹花就在水深火热当中枯萎了。说完了吗？投诉完了吗？啊！听你们说的什么？有良心吗？那你大姐怎么着？哦，非得让我把她锁在家里不让出门啊？你们就高兴了？你别光家里使劲儿啊，医院这边你也得活动活动，争取让大姐早日上班才是正道。哎，你们不觉得很高兴啊？她现在这么把心思放在你们身上，证明她注意力转移了，这好事儿。说你们什么好？你媳妇儿状态好了，那我们呢？我们都快崩溃了，我们都快崩溃了。我跟你们讲，这事怨不得别人啊，找自己的老公去。这事从头到尾是你们自己的老公挑的事儿。我老公跟她老公都已经后悔了，可是谁都拦不住大姐啊。大姐还说了，严防死守，盯住我和向向是她义不容辞的责任。你大姐现在孩子在休假呢，还没休完呢，怎么着？让我把她给拉回来，你们俩聊，我上班去了。别再掉了啊！去吧。就这么站着都疼。嗯，你先不要动。嗯。你是做什么工作的？音乐。啊，艺术家啊，明白。大夫，我这耳朵没什么事儿吧？最近休息不是特别好，我是不是那个就是那种神经性的问题？大部分耳鸣耳痛啊都是心因性引起的，嗯，但是你这个不是，嗯，你的耳膜啊已经穿孔了。我耳膜穿孔了？对，这一次耳朵最近是没受过什么严重的创伤？没受什么外伤。你。那你这一车受到过什么强烈冲击吗？在最近，没有。我呀、给你开点药，耳膜穿孔是可以治愈的。我这耳朵能自愈是吧？人体的自我修复能力是很强的。回去以后按时上药，注意千万不要感染，千万不要受到二次创伤。如果耳膜二次穿孔，想要完全治愈，以后是非常麻烦的。行，谢谢大夫。怎么回事你？你说话呀！你说话呀！你说，
这出什么事儿了？你跟我说呀！别，小飞架，别跑啊！小飞架。饭马上好了，你麻去啊？我先出去一趟，有点事儿。大礼拜天有什么事儿啊？这个媳妇儿，都已婚妇女了，友谊的拥抱懂不懂啊？能不能纯洁一点？真走了？走了。还回来吗？不知道，但是如果我回来，我尽量保证是三个人。发型不错。行，你就带着这个发型去祸害外国妞吧。什么时候准备办事儿了？告诉我一声。我跟方乐飞美国给你庆祝去，一定。广告的事儿，谢谢你啊。我应该谢谢你才对，是你给了我一次赎罪的机会。圆圆，答应我一件事情，跟方乐好好过日子，不管发生什么事情，不许闹自杀。谁自杀了呀？我说以前的事儿，现在当然不会了。以前谁自杀了？你没闹过自杀吗？你记错了吧？我说呢，你就不可能为我这寻死觅活的嘛。不过你们家这方乐可太有才了啊，为了你什么故事都敢编，什么事情都敢做啊，这是豁出去了。不是，我听这话怎么那么别扭啊？他是不是背着我欺负你来着？说实话吧，那广告是方乐帮你拿的。瞧瞧他多爱你，你走哪儿他跟哪儿，这点我可做不到。哎，哎，啊！祝你幸福。祝你也幸福。走了啊，别想我啊。行啊你。啊。啊。我。你说怎么了？我这不替你送送客人吗？去吧。Brother， 哎，我走了，人们可送你的，拿好了，留个纪念。真是个不错的礼物啊，但是不知道能不能过安检。回家吧，送完了。嗯，广告。圆圆，唐富宇走了，人家临走的时候还来家里看了看呢。哎呀，妈还是觉得你嫁错了。你看人家唐富宇多好啊，在你遇见困难的时候，
人家是拿着真金白银来帮你的，这一点上方乐真的不如他。闺女，听妈一句劝啊，这人呐、啊、只有一辈子，不能太委屈自己，听见没？圆圆，你现在在哪儿呢？晚上回来吃饭不？回来吧啊，妈都想你了，妈给你做你最爱吃的。离婚，那我也离。我耳朵被上北京打坏了，是什么情况啊？严重吗？耳膜穿孔，大夫说能好了，可是我这心里边已经被上北京打穿孔了。姐，圆圆，我想过要原谅的。怎么着我也原谅不了，我现在我一看他那巴掌我就恶心，我气短，我想吐。后遗症，创伤后应激障碍一般都是出现在特别重大的事故后，比如说火灾呀、车祸呀。没有想到一巴掌能打出 PTSD， 我还是头一次听说。人体就是一部精密的仪器，这上北京绝对是啪那一巴掌就抽到上上的开关上了。我才30岁，我不能让这一巴掌我给打降服了吧？那你后半辈子怎么办呀？是啊，我想来想去，我只有离婚这一条道了。小飞象怀孕了，什么时候的事儿？这么大事儿，你怎么才告诉我们呀？我也刚知道。自打我们俩吵完架，他根本就不搭理我。我在我们家，就是一道清新的空气。爸也劝过他，大姐劝过他，没用。他吧，就每天天擦黑的时候就出门了。天亮才回来，我说我跟着他，跟着跟着，到医院了。再从医院出来的时候就开始吐，然后各种情绪不稳定，反正就是那种孕早期症状。大姐夫，你知道？你用试纸试了吗？大乔，特别提那试纸啊，什么试纸、验孕棒那都不靠谱。我说老商，你这么大岁数，你怎么那么窝囊？你自个儿，你直接问他不就完了吗？还跟着你，还我问了，不怕你们笑话我。他打我，踢我，可能咬我。这就是方向能干的事儿。不是，这你愁眉苦脸干嘛？这好事，你这不老来得子吗？好什么好？好什么好呀？这真是好事，我至于这样吗？我们俩是采取措施的。大姐夫亲自给我指导过，你什么意思啊？孩子不是我的。哎哎，老师，这话可不能乱说啊。这能乱说吗？那我跟你说，你要是敢离婚，姐们绝对在离婚的道上给你做个伴。你是我真姐，想干什么呀？啊？不是，你不知道大姐，我实在是过得太糟心了。我又怎么了？就是我的婚姻吧，你们又不是不知道。我爸我妈那态度，从我们认识第一天开始就反对到现在，就只要逮着空就把我约出去，给我介绍一帅哥一型男呀，巴不得我明天就离婚。还有那胖子，你别以为不知道，他
他动了什么歪心思，我告诉你，我门清。不就想让我早点怀上一孩子吗？他就踏实了。不都是为了我们老方家吗？这到了单位，你说以前我是什么呀？我是全单位高高在上一个女主播，所有人都得仰视我，是不是啊？我现在我是什么呀？我连一实习生我都不如，就是婚姻闹的。我这婚离了，我就轻松了，我就踏实了，我继续回家当我的小公主，我继续回单位做我的大主播。我们家现在就缺一孩子，我们家我能生出一孩子来，我们原来这日子还不至于过不下去。知足吧，圆圆一直很听你。你俩怎么了？还不是我那老丈人丈母娘。这么多年了，这老两口坚定不移的看不上我。为什么看不上你？还是觉得李媛媛嫁我亏得慌呗。媛媛也不是特别听她爸妈的，她对你还挺好的。哎呦，你说那话呀，我听到耳朵里边跟针扎的似的。你想我这么皮糙肉厚，我都听不下去，真的。我记得每天啊，天不亮我就躲着去，晚上呢等这天都黑了，小区人都睡了，我再偷偷回家。哎呀，累。可是我觉得这圆圆挺坚定的站在你这一边的呀。是啊，他是不听他爸他妈的，可是他也不听我的呀，还背着我答应你们单位5年不生孩子。这白天到处采访去，然后做节目写稿子，外边见那人各丁各的比我拿得出手。反正我是觉着我们俩这日子就快过不下去了。咱俩这难兄难弟倒霉催的，也就剩大姐和大姐夫了。还真是。你大姐有外遇了。大姐可不是那样人啊。你们俩那事儿在我这儿那都不叫事儿，神马都是浮云。想想你记不记得你跟我说，女人是水做的，女人要温柔，要会撒娇。是是是。你都知道我做了些什么。你干什么了？哎呦，我都做了自己都不敢相信的事儿。是你说说你都干什么了？是是，我们都想象不到。我真没脸告诉你。哎呀，你说嘛，不好意思。我今天喝多了哈，我借着酒劲儿跟你们说。你看我以前从来不喝酒，对吧？我为了勾引他，我喝了好多酒，把自己想弄得性感点呀，变成另外一个女人，让他感觉到不是原来的我哈，都装着端着。就在刚才，我看见他偷偷摸摸的进了一个小区，进了一栋居民楼。大家好。以我对我姐的了解啊，我觉得我姐不至于吧，那兴许是上同事家串门去什么的。他的同事就是什么呀？他的同事就是我的同事，你不知道啊？我不知道我的同事住哪里啊？那你要想知道，你就上去看看呗。不能上去看，因为我不想让你大姐难堪，我也不想让她走投无路。我自己也不想面对那样尴尬的情况。我想好了，如果你大姐真的是有外遇了，我也只能祝福她，这样对我们俩来讲都是一种解脱。你心真大呀。我真的挺羡慕你们的，你们至少还有正常的生活。我呢，人家都说夫妻过到最后就是搭班过日子，我跟老秦我们俩就是搭班过日子。爱情诚可贵，
不是爱情啊，生命诚可贵，生命诚可，爱情价更高。若为自由故，二者皆可抛吗？抛啊！行，预备，抛，来。你说我们老方家这姐儿仨，怎么一个比一个不省心啊？咱哥仨就这么散了？哒哒个哒哒哒个哒哒哒哒个哒哒哒哒个哒哒哒个哒哒哒哒哒个哒哒哒个哒哒。给我！圆圆，圆圆，撒手！你冷静，你冷静一点。我现在很冷静。哎呀，这么大的事儿，你得跟方乐商量啊！我不用跟他商量，我的工作我做主，这是我在这个单位唯一的出路了。你给我，这不是解决，你得三。你等着，方乐，你快点来吧，出事儿了。金总，你甭搓了。你就赶紧想同意两个字儿吧。我知道，我来了台里十年了。这十年我对你怎么样，圆圆？对我挺好的，有的时候就像对女儿似的。我也是有家庭、有妻子、有孩子的，你干嘛要害我呀？我没害你啊，没害我。这什么呀？啊，这意味着什么？圆圆，你要知道，一个女人过了45岁以后，就很难有生育能力。女人的退休法定年龄是55岁，你这保证书这么写，就意味着这辈子不要孩子了呗？圆圆，你还年轻，等你到了我这个岁数，你就知道了一个孩子对于一个女人、一个家庭的重要性。等到那时候，你想要都要不了了。啊，你再拿着这个保证书，白纸黑字的。上面又是我签的同意来找我，那不是要了我的老命吗？圆圆，你看在这十年的情分上啊，你有什么要求，有什么需要你说，我都尽力的满足你，好不好？我就是想拿回本来应该属于我的，我应得的。什么是属于你的？什么是你应得的？你告诉我，我尽力的去给你做好不好？哒哒个哒哒哒个哒哒哒哒个。我要重新回到直播间。陪老公享受点阳光。这是我单位门口，你要有什么话回家说去行不行啊？咱们俩在一起这么多年了，一直说嘛，
有时间就到澳洲晒晒太阳。但是一直工作忙，别说澳洲了，咱连郑州都没去过，是吧？就是我公公布置好的阳光、沙滩。嗯，这大阴天的，你晒什么太阳啊你？心中的老阳光，处处是沙滩。怎么样？来，行，来让，给我媳妇让个地方，行，来，坐下来啊。你幻想一下啊，终于如愿以偿了。媳妇，你幻想一下啊，感受一下，阳光、沙滩、仙人掌，还有一位老船长。行了，都别唱了啊！感受到了吗？哎，你好，我是圆圆的领导。你好，我是圆圆的领导。你好，您是领导是吧？哎呦，哎行，别动，领导。哎呦，您就是我媳妇领导是吧？你是圆圆的爱人。哎呦，幸会，我终于找着您了。您就是我媳妇那混蛋领导是吧？到里头说，在这儿啊，别好，有事咱就在这儿说了。哎，您说您这事儿干的孙子不孙子呀？误会什么误会？嗯，有事说事。这是干什么呀？是，你多冷啊！讲道理，没事啊。哎，这对啊，谁定的说这个女主播怀了孕了就不能再当主播了？这是您说的吧？不，这不是。哎，不，这么孙子的话绝对是您说的。单位里有规定。哎，我媳妇现在我们俩合法夫妻，怀了孩子怎么着工作就不能保着了？哎，我们现在孩子已经没了，怎么就不给官复原职啊？林涛，你这么干不对，真的，我真的跟你好好聊聊。哎，咱们到底您有媳妇没有啊？您媳妇当年怀没怀孩子？您媳妇怀孩子，领导如果这么对您媳妇，您能高兴吗？是不是？不是啊，不是你别打岔。哎，我告诉你啊，盛美京，不管到什么时候，你记住了，你都是亲妹夫。哎，妹夫，咱什么都没。没什么，妹夫不妹。你想想这事儿，有这道理吗？你骗！你胡说八道什么呀你？滚蛋！你说你这规定定的孙子不孙子啊？你还给我解释啊？你跟他什么关系？我不听你说，哎，我听你说行吗？哎，来，各位来都听好了啊！这位就是媳妇儿领导啊，就他定的混蛋规矩，怎么着？你们这单位怀孕了，工作都没了，真的。哎，另外还有一事，我得问你一下，我老婆是名牌大学播音主持系毕业的，你怎么着？这人拉广告去啊？我媳妇不学广告了？不是你这事，你有这么使唤人？人当驴使呢？贾圆圆，贾什么圆圆？我今儿把话撂这儿了，我要离婚。